昨天我们花了大概十几分钟跟你聊聊中国的疫情，不过呢，台湾目前跟中国差别最多的地方就是在于我们对于清零这件事似乎已经没有这么的在乎，所以哪怕今天呢，台湾的本土确诊个案是23102例，但是你就是没有看到跟上海一样严格的封城措施出现。最主要的原因并不是因为我们不在乎疫情，而是和疫情共存这句话喊出来之后，很多的亚洲国家其实已经跑在我们前面，而且他们的确诊状况也不是已经完全不用担忧，但是这些亚洲国家似乎更值得我们借鉴。在昨天呢，我们有告诉您南韩已经解除了口罩令，那等于呢就是出门你已经可以不用戴口罩了，但是还是有一些但说包含50个人以上的集会，政府还是规定你口罩要戴起来。另外呢，有一点我们没有特别强调的，就是在这个月的下旬开始确诊我也干脆不隔离了。但是不隔离这一点呢，不见得是要跟疫情共存，而是因为呢整个生活的补助包含筛检费，政府算一算其实已经开始有点无力负担了，所以呢才会做出这样子的一个决定。而另外呢，马来西亚他们更早，他们5月1号开始呢口罩就拿下来了。那除了口罩拿下来之后呢，包含社交距离也取消了。那其他国家的旅客接下来你只要完成接种，你到马来西亚呢连检测都不用。而另外呢，泰国规定前天开始一样，你只要完成接种，你连 PCR 都不用，也不用隔离。包含新加坡也在上个月呢，就说26号就解除了社交距离，你入境之后不用隔离，也不用检测。但是你看到的不只是亚洲国家，在欧洲呢，其实有很多国家他们的措施也开始松绑，譬如说像是丹麦。他们呢在上个礼拜宣布说要终止大规模的疫苗接种计划，而且呢他们将从5月15号开始，就是政府不会再主动要求民众来打疫苗。而另外呢，包括希腊跟前面的亚洲国家大同小异，就是5月开始呢基本上不会再要求旅客你要出示疫苗的接种证明，你口罩戴了你就可以通关了。而至于呢，在意大利的部分，5月1号则是开始健康通行证这件事情取消了，同时包含餐厅、健身房、大众运输、口罩的禁令也开始逐步解除。最后就是你看到的德国，德国透过他们的卫生部宣布5月1号开始，你确诊我们也不强制隔离了，就算你到室内去买个东西你也不用再戴口罩了。但是还是有些但书，包含你如果进到医院、进到疗养院或者是养老院还有难民集中住宿所，这些地方才特别需要戴口罩。相隔566天，南韩民众终于可以在室外脱下口罩，大口呼吸新鲜空气。제가그저기코로나저있을때도계속호천공원은돌았는데지금처음으로마스크를벗고이렇게도니까너무신선하고날씨도너무쾌청해서너무좋습니다솔직히습관도된거있고조금후련하기도하고또남을배려도조금적응을주는시간을좀두고싶어서요南韩确诊数近日逐渐下降，由3月中的高峰期单日暴增62万例下降到现在2万多例，加上医疗量能恢复稳定，因此当局决定解除户外口罩令。그간실외에서는 2m 거리두기가되지않는경우마스크착용을의무로부과했으나다음주5월2일부터는50인이상이참석하는집회와공연그리고스포츠경기관람시에만실외마스크착용의무를남기고그외에실외에서는마스크착용의무를해제합니다这是南韩从2020年十月实施口罩禁令后第一次取消戴口罩的规定。不过在室内公车、地铁跟计程车上依旧要戴。室外口罩令松绑第一天，大多数民众还是选择继续戴着。毕竟疫情还没真正结束，还是不敢贸然拿下口罩。저도그팬데믹이전에마스크없이생활하던그시절이몹시그리운데일상에서는그방역을고려해서당분간은계속쓸생각이고처음에집에나와서는마스크를벗었는데막상또시내에 와보니까거의 70~80% 가다쓰고계시더라고요또이게2m 이상거리유지하는게쉽지가않기때문에또실내들어가면또써야되고이런번거로움이있기때문에아직까지는완전한마스크벗기는좀시기상조인것같고요좀이렇게不止南韩松绑防疫，意大利也解除口罩禁令。5月1号开始，进入部分场所不用戴口罩，包括超市、餐厅、商店和咖啡厅，让民众超级开心。ci voleva, come si dice. Abbiamo aspettato più di 2 anni, però forse stiamo uscendo. Ecco.
allora per noi è molto meglio, diciamo, è come vita, vita di nuovo, diciamo, è libera, libera, libera e tutto quello. 此外，民众进出场所也不用再出示疫苗接种证明，但部分人认为这样恐怕不大安全。Noi siamo felici che Green Pass, però servirebbe pure quello. Perché c'è gente che non ha fatto neanche un vaccino e non è giusto confronto a noi che ne abbiamo fatto tre. 为了迎接即将到来的旅游旺季，希腊民航局则是宣布所有航班的防疫限制统统解除，旅客只要在机上跟机场戴口罩。但另一个国家更狂，搭飞机也不用戴。We'll not have everyone having any issue with someone for wearing a mask or not wearing a mask. It is all up to you guys right now. So enjoy the fresh air. 要不要戴口罩由你决定。原本美国政府将大众运输的口罩令延长到5月3号，没想到却被佛州地方法院裁定 CDC 越权，推翻长达14个月的口罩强制令。People continue to wear masks on planes. That's up to them. 就连美国总统拜登都说这是个人选择。多家航空、铁路也纷纷跟进松绑，各国都转向与病毒共存。亚洲国家代表就是新加坡。哎，你吃饱未？无啦，这个是怕针未。新加坡一直明确表态要与病毒共存，尽管历经 Delta、Omicron 疫情导致确诊人数屡创新高，但是这个目标从来没变过。当局持续推动疫苗接种，并且扩大追加剂接种对象，在疫苗覆盖率超过90%的背景下。尽管每天确诊数达到数千例，但多数人仍然照常生活。面对未知的后疫情时代，哪种政策能稳住疫情，又不让民众生活绑手绑脚？目前依旧没有标准答案。三立新闻叶立伟报道。好，刚刚这句话说得好，哪一种方式最有效？现在目前还没有标准答案，但是我们回头来看中国，他们现在的方式还是坚持清零。好，没有关系，那共存有共存的做法，你要清零也有清零的做法，但是清零其实有一样很重要的武器，据传习近平一直不愿意使用，叫做 mRNA 疫苗。根据呢彭博报道 ，mRNA 疫苗呢，它其实可以降低 Omicron 高风险族群的重症或者是死亡的几率。不过中国呢，现在自己在打什么？你如果不打 mRNA， 你在打什么？中国在打科兴。但是这个科兴疫苗呢，现在香港大学就发现了，你跟打了两剂 BNT 比起来，其实呢，你打了两剂科兴染疫后的死亡率是足足多了2倍之多。而且呢，美国的耶鲁大学更直接说了，你两剂呢打了不活化的疫苗，非常建议你再多打两剂 mRNA 疫苗加强剂，这样一个研究等于呢，你前面几乎打的疫苗是没有抵抗力的。而且不仅如此，英国的《金融时报》现在也报道了，对你中国其中一个大问题就是你的疫苗呢都不活化。好，这是第一个问题。再来撇开活化不活化的问题，你要打加强剂，你呼吁大家打加强剂，但是现在整个加强剂的覆盖率也不够。好，种种的原因呢，都让中国似乎离清零是越来越远。那面对呢港大这样讲，国际媒体这样讲，中国现在因应的措施是国药集团他们开始着手去研发 Omicron 的变异株灭活疫苗的临床研究，而且呢这样研究在5月1号的时候呢已经在浙江的杭州施打了第一剂，所以到头来他们还是要自己研发。那主要呢原因就是因为刚刚提到的中国不愿意放行海外的疫苗，包含刚刚提到的 BNT， 它其实也没有获得许可入境。英国顾问公司有一个资深的顾问，他的名字叫做 Alison Hills， 他就分析说，开放国外制的 mRNA 疫苗到底问题出在哪里呢？问题出在可能会让习近平跟其他的高官蒙羞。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很简单，如果说我开放了，等于呢我也在跟我的人民说，当初我们自己研发的疫苗其实没有那么好。因此总体来说，清零这条路对中国而言可能还有相当长的路要走。受不了长时间封控，民众与防疫人员扭打成一团，有人走上街与公安正面对峙，不断的栅栏前拉扯，就是不给民众出门。情绪濒临崩溃的居民只好诉诸血泪文字。 Resist the limitless lockdown. This one reading, people are dying, referring to the dire struggle to secure food and medical care.Online, a flood of frustration surfacing on China's heavily controlled internet. On Chinese social media platform Weibo, users began quoting the first sentence of China's national anthem. It reads, "Rise, those who don't want to be enslaved." 这些都是上海民众在封控期间的不满情绪，而首都北京难道也要比照办理吗？
隔着栅栏做核酸，北京市民就像活在牢笼中。眼见疫情开始多点爆发，防疫人员就相关病例进行分析，归纳出三大特征。市疾控中心对4月22日以来引发续发感染者较多的病例分析发现，有如下特点：一是，在传染期有多人聚餐行为，引发聚集性疫情；二是，未接种疫苗，感染风险增加；三是，活动范围较广，导致疫情多发、多点散发。由于北京疫情逐渐升温，二号新增的本土染疫数字首次突破六字头，达到62例。当局严格封控，而紧邻北京的几个地区，当地居民也被迫拿出钥匙插在门锁上，让防疫人员帮忙反锁自己。中国现在依旧铁腕防疫，除了一般民众叫苦连天，连经济学者和企业高层都认为，清零政策已经行不通。Outside several apartment compounds, fences going up. Neighbors sharing shocking images of new barriers on social media. Listen to them howl from their balconies. 一般人的不满情绪，中国政府听到了吗？尽管上海为了遏制疫情封城，而北京也在出现大量病例后进入警戒状态，但中国国家领导人习近平依旧没有针对疫情发表谈话。《纽约时报》分析认为，习近平有意识与上海保持一定的距离，就是不想被直接拉到上海的烂摊子里。不过，他还是下达命令，坚持动态清零的要求，除了进行大规模检测和隔离，另一方面也要从疫苗方面下手。新冠病毒灭活疫苗啊，然后编号是我们现在开始注射啊。为了有效对抗奥密克戎变异株。中国国药集团启动灭活疫苗研发，5月1号在浙江省杭州市完成第一剂接种。这款奥密克戎灭活疫苗要打两剂，就算是没打过新冠疫苗的人也能直接接种。然后我自己呢，也没有接种过新冠疫苗，是吧？就是一个想增强自己的免疫力，然后可以为社会做一点贡献，是吧？然后目前感觉，感觉挺好的。奥密克戎的这个变异株的疫苗的研发非常重要啊，当然原来的疫苗还是有效的啊，当然针对变异株的疫苗研发以后呢，将可能会有更好的免疫效果。北京当局抓紧清零政策，透过大规模封控抓出社区中的确诊黑数，同时加大疫苗研发工作，希望能迅速控制住疫情。三立新闻叶立伟报道。